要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即时互动白板。我问一下，你们有没有其他课程有像这样上过课？没有哦，肥盖哦，对吧？对吧？这个是什么？你知道吗 ？Google 绘图，以前你都不屑使用的那一种，因为 Google 云端里面就有什么 Google 文件、Google 简报、Google 试算表，你从来都不会想过要把小画家来当这个，对不对？可是它即时互动很方便。那这个东西怎么用呢？各位，你进来不用担心。你有没有看到，每个人都是匿名的，有雪雕，有水獭，有河马，变色龙。所以你讲什么没关系，我不知道你是谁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刚刚我们讲过，你要连结就点到就点下去就好了哈。来，那如果呢，因为我们今天不是在电脑教室嘛，那所以如果你有问题的时候，我想有些还是不好意思举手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你就在这边。那你要提出问题有几种方式。第一个，各位最会的文字方块，点到它，你就看你想写在哪里，你就大声讲出来，我有问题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最简单的哈，所以简单的你可以像这样来做。好，那第二个呢，如果你觉得这样还不够，你觉得你打字比较慢一点，你可以看上面这边，这里有一些基本的形状，这里有没有涂鸦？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你也可以用涂鸦的。你这样笑一下，我也知道，好吗？反正你们现在荧幕上都会有跟我同步了哈。好，再来呢，哦，不错不错，已经有同学进来了，有没有？那这位同学是谁呢？我滑过来就知道了。现在是乌鸦在这边有问题。你可以用这个哈，你只要滑过它，我就知道那个是谁在点了哈。好，那再来呢？如果你是软体操作的问题，比如说，哎，我现在可能在使用这个，使用这个部分有点问题，没关系，你就把你的画面抓下来。当然，你在网络上看到的图也可以像这样，就把它抓下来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按 Ctrl 加 V 贴上，有没有？这样画面就过来了。好，所以如果你可能是软体操作问题也好，或者是哎你有一些 ID 也不错的，你觉得想要贴出来，那你就把它贴过来，这样也可以。这样了解了吗？那一样的，如果今天你有什么，你觉得哎它的问题，不管是文字的、涂鸦的还是图片的，我也心有戚戚焉，你可以来这边，你不用再打一次，也不用再贴一次。你看上面这里有没有一个叫做新增注解？有哈，对，你就用这个。你就会看到右手边有没有？你们现在都不是都有用 LINE 吗？会加一吧？这样我就知道，嗯，有人有一样的问题。这样有没有了解了？好，所以你用这样，那如果你也有，就再点下去。好，就再点下去加二，随便你。只要确定了，那我就 OK。如果我把你解决了，我就按解决，它就收起来了。哎，不错，你看，不过要注意一下，有用注解就会暴露你是谁。这样了解哈。好，我就先把这位教父先解决一下，这样会的啦哈。好，那凡走过必留下痕迹，好吧？所以呢，各位，你看一下我们右手边啦，在这里版本记录。所以呢，你看，今天我们刚开始用的是在这里，有没有回头了？哎，所以这个好处，云端服务就是要这样用。这样子老师就不用插白板了，这样可以哈。好，那我就把这个部分呢，我先保留下来喽。等一下我就先把它清掉。好，第一次使用。OK， 好，我就把你的这个留下来。那待会呢，我就把这边先清掉。OK， 好，这样空间就留出来了。这样白板的使用有没有问题？应该简单一点哈。好。